欢迎来到新闻和活动频道，请订阅和分享已更新有关当今最着名明星的最新信息。李现拍鸟成公务员省考面试题，明星效应如何照进公共治理？2025年5月28日，内蒙古自治区公务员省考面试现场出现一道出圈题目：某蒙面艺人拍摄水鸟活动照片引发关注，带动全民拍鸟大军热潮，你怎么看？网友爆料称，题目中的蒙面艺人是位演员李现。这一事件迅速引发热议，官方回应称试题为统一命题且保密，但公众的讨论焦点已从考题本身延伸至明星如何影响社会议题及公共治理如何借势明星效应等深层话题。李现因拍摄鸟类照片被生态环境部点名表扬，并获称现代花鸟史，其镜头下的水鸟灵动鲜活，激发了公众对自然观察的热情。此后，各地文旅部门纷纷邀请他拍摄家乡生态，形成文旅加明星加环保的联动模式。这种明星带火小众文化的现象并非孤立，但此次事件首次进入公务员考题，标志着其社会影响力已从娱乐领域渗透至公共治理层面。公务员考试历来注重考察考生对社会问题的洞察力，此次内蒙古命题将明星效应与生态保护结合，反映出两大趋势：考题设计更贴近现实，从脱贫攻坚到乡村振兴，再到生态保护，面试题逐渐脱离模板化，转向动态社会议题。例如，广东省近年面试强调系统性思维和解决实际问题能力，明星效应的双面性被纳入考量。题目未直接评价李现行为，而是引导考生辩证分析明星带动生态热的利弊。部分人盲目跟风拍摄可能干扰鸟类栖息，而文旅借势推广则可能流于形式。李现拍鸟事件为政府与公众人物的合作提供了样本，文旅部门可联合明星推出生态保护项目，如跟着明星去观鸟，将流量转化为科普资源，需制定规范，避免拍摄行为破坏生态，如划定保护区、限制拍摄时间等。通过明星效应唤醒公众环保意识后，需配套政策保障，如完善湿地保护法规、建立观鸟文明公约等。尽管李现拍鸟成考题是件新鲜事，但其背后逻辑并不陌生。从明星代言农产品助农，到偶像倡导公益项目，公众人物的影响力正被广泛用于社会治理。然而，这种赋能需警惕流量依赖症，若仅追求短期热度，忽视制度建设和公众教育，明星效应终将昙花一现。李现拍鸟进入省考面试，既是社会热点与公共治理的碰撞，也是对公务员综合素养的新要求。未来，如何将明星效应转化为可持续的社会动力？如何让公共政策既接地气又有深度？将是治理者面临的重要课题。